3, 2, 1。昨天晚上做了个梦，我走进撒哈拉沙漠，空无一人站在太阳下。摄氏66.6度，快要焚化我的眼珠。忽然一场大雨将至而来。汗水被那雨水冲走，结束4天的折磨，荒芜变成了绿洲。彩虹下有一棵大树，大树上有一颗苹果，咬下一颗我就全明白。可不可以让我再一次，让我再一次回到那个美丽世界里找自己。我哗啦啦啦啦啦，天在下雨，哗啦啦啦啦，云云在呼吸，哗啦啦啦啦，滴入我的心。不用说我只会胡思乱想，不用跟我说我只会妄想，哗啦啦啦啦，让我去淋雨。我只希望能够再一次，能够再一次回到那美丽时光里找自己。